我的故鄉上朗村是一個山清水秀的地方。我們村莊有後山，更遠處有連綿小丘陵山脈。後山之中有3座水源充足清澈的山塘，如同明鏡觀影，照着藍天白雲，也倒映着我青年時代勞作的身影。村前廣闊田野，一年四季種植2造水稻，年年豐收喜人。冬季還種植冬耕作物，番薯、馬鈴薯、蘿蔔、蔬菜、花生或小麥等，增加村里的收入。有的田還種上紫雲英綠肥，讓來年春耕田地更肥沃。這是一個誘人的地方。村中祠堂門前一副楹聯寫道：上柳細上桑華綠，朗墨爭迎日月新。我的故鄉情懷也油然而生。